我想，今天并不代表着结束，甚至对即将升上高三的你们来说，这会是一个开始。开始的是那蓦然回首时，总能会心一笑想起的你们。开始的是那灯火阑珊处，这名为青春的篇章，依旧恣意燃烧着。听见了吗？那一轨清脆的声音浇熄了我们的热血顽强，开始了解怎么心如止水。我们不再只是玩社团，而在学习怎么经营的社团。责任重重地压在我们的肩头上，唯有懂得用经验淡化他们的人，才能抖擞着这份重担，笑着对世人表白我们的精神与态度。我们每天都在和时间对峙，他猖狂地嘲笑着我们的无知，而我们却凭着一股冲劲，像个傻子般地穿梭在光和影之中，照映在光的钢墙里边，织就自己的音乐，投身在影的温柔中，摸索自己的归属。长晃却又不失焦地使时间哑口无言，到底还是因为有你们这群傻子。一次次的讨论中，我们都在寻找着踏上舞台的路。这路说起来有点崎岖，可你我却享受着，享受着苦到极致时异常甘甜的果实，享受着共同完成的异常甘甜的果实。我说，进光影就像是场赌注，一路上掏空了自己，才有再赢满的可能。累吗？累就对了，舒服是留给死人的。哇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祥林祖师！翻过来。现在交给彭外记。现在让我们交给棚外记者云生来为我们报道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在深山里面找到了一位隐世高人，传说中他就是孔子的后代祥林祖师。今天我们要来为他访问，我们今天来访问他一下。请问一下祖师，你觉得，在台湾修行跟相传在孔子的老家山东修行有什么不一样？那个水有颜色。祥林祖师说，那边的水有颜色，这边的水比较清澈。好，那你觉得你此行来这边修行的目的是什么？我帮他没卫生纸了。他说，他坐在这边是为了要冲屁股，早上上厕所没有卫生纸了。好，那请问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有在山东修行过吗？我有。好，那请问一下祖师，你有听说过松山光影24界吗？有啊。祖师说有，你看松山光影24界已经传到山东去了，你看看。那请问一下，你有什么要对松山光影24界说的话吗？中考也没关系，要考上自己想要的学校。他说重考也没关系，要考上自己想要的学校。那我们谢谢祖师爷的句句真言，谢谢。
帽子喜欢你，帽子爱你。哎，为什么进来靠腰？你好，你有什么话想要对24届的学长姐说的吗？就是谢谢学长姐这一年来带我们，然后虽然我们一开始很白目，可是我们会越来越加油，然后变跟学长姐一样厉害。那你有想要怎么做好公关这个职位吗？我只会加油。变瘦。好了，那讲点祝福的话。希望学长姐，学测顺利，然后都考上自己理想大学。好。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你不爱我。学长姐，你们一定没想到我会唱歌吧？祝你们学测能考上理想的大学哦！噔噔噔噔噔噔，学长姐，谢谢你们这一年来对我们的照顾，而且也对我们很好。好，谢谢你们对我那么照顾，祝你们高三学测顺利，考上好大学。噔噔噔噔噔噔。Hello，学长姐，谢谢你们这一年来的照顾，我会好好做的。26届交给我们吧，学长姐，我爱你们，你们不要再被当了。祝电机组以及鼓组，还有光影24届所有学长姐们，祝你们考学测上台证，学弟永远爱你们。我们也爱你们。谢谢学长姐这一年来的照顾，你们都超帅超正的。沈玉红，梦哲话对你说，所以吼，我好爱你哦。哎，梦哲这样不行，以为会吃素。以为我也会爱你，没关系。那你们有什么话想要祝福24届的学长姐们吗？学长姐，学测加油！哎，你们不觉得学长姐唱歌很好听吗？可是陈光宇他之前大成破音哎。社长还不是有破音，还不是很帅。反正都到了送就这时候了，我们就祝学长姐指考加油！耶！学姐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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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爱你爱你爱你爱爱。耶！24届学长们，就是谢谢你们，就是让我们看那么多表演，然后我们都很崇拜你们，都在想说我们到底能不能像你们一样，但是我们一定会尽力的。那你有想要对直属学长姐们讲些什么吗？李维跟福中，你就真的很谢谢你们选我当副角，我一定会跟游子凯配合的很，就是尽量去配合，但是我就尽我全力，虽然不一定会做到你们的期望，但是我一定会尽力去达成。好，那最后要不要祝福24届的学长姐们几句？学长姐们，就是祝你们学测就上你们想要的学校，然后考上理想的大学。如果学测没有的话，自考也要加油。好。嗨，学长姐，今天是送球，谢谢你们这一年来的教导。我想，也是因为你们是我们的学长姐，我们才可以在这1年来学习到这么多。希望未来光影25届可以把事情做到最好，然后也希望你们呢，在未来有什么想要达成的愿望，可以顺利的达成。
长姐好，今天是你们的送旧，然后也是我跟陈怡佳一起办的第一个大的活动，希望到现在你们都还很开心。谢谢所有24届的学长姐给我们的所有的帮助，然后帮我们步上正轨，然后希望我们25届可以跟你们一样好，然后把你们给我们的光影的精神也传承给26届。然后我要谢谢24届的活动学长姐许荣和方国玉，就是从接干到现在，就是很多事情都没有做好，然后这阵子也让你们都很担心，就是觉得很愧疚，然后，但是我跟陈怡佳会更努力，然后成为跟你们一样优秀的活动。好，祝所有的学长姐在未来的路上都可以很顺利，然后达成所有的目标。青春的光火缓缓消逝，残存的余烬终将复燃。